你们说消防员一个人能不能把火救下来啊？哎，你们看，消防员下来了。消防员，你有没有受伤啊？没有。消防员叔叔，火灭了吗？灭了。都是你们打的电话救援。这是我们应该做的，向消防员致敬。生命人人有责。命运的枪，爱你和我那么像。